很久以前的889来了一个台风叫莫拉克，有一个很好的朋友，他在这一场灾难里面离开了我们，他就在大马下，就是现在高雄布农族的地方。这首歌献给他，也希望大家剩下的乡亲们能够继续活下去。好，听我台湾为大家带来这首4年前的创作《莫拉克》，谢谢。
谢。